官人，在这世界上，我最最相信的只有你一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就带大家看一样可以说是有情怀的一个和田玉的物件，我们看一看匠人之心，看一看器物之美，我们看一看这类东西是如何打动我们的。这是我们杨哥的店啊，就在他的柜台里面，所以呢我们没有给他打招呼，直接进来。杨哥，来，我们想看一看这个东西，这是一个特别有故事的东西。你刚出去了是吧？哎，这个东西我都不敢碰，因为它太贵重了。就让杨哥现场给我们讲讲这个东西的来龙去脉。块料子当时买的时候我没想好做什么，后来认识这个八十多岁这个老人以后，八十多岁，他雕这个香炉是用过去那种老工艺雕的，现在年轻人都不怎么雕，所以是认识以后经过朋友介绍，然后觉得也挺好。然后经过画图啊什么这样的设计出来。那这个用料是一个挺大的一块料，原本就是挺大一块料，12公斤多。哇塞，这么紧，这个有无数玄关的感觉。哦，这个就是真的很厉害。哦，这个就太厉害了，这个很难想象，这是一个80岁的老人做的东西。这个东西有一个特别亮点的地方，就是你看它的这个顶头啊，有一个白珠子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白珠子居然还有猫眼的效果。猫眼效果在青花里面就是比较罕见的了，因为这种效果一般出现在碧玉，所以它是一个跨界行为啊，加分项。再就是它的这颗珠子啊，并不是什么粘合上去的，虽然看起来像是粘合，但是从这里还是有迹可循，咱们可以看得到天然的就是这么分明。我上手以后，我感觉这块玉料的这个油性啊啥的都特别足，大部分用于做这种大型器皿件的不会用这么好的玉料来做。这位80多岁的老人家，这个手工艺人有匠人情怀。刚才大家也看到了，把这个可以分成4段，所以做的时候大家也可以想象得到它的难度有多高，包括这个镂空的环，这个都是一体做出来的，一体的环非常精致，很工整啊，这个环细节的地方特别精美，可以放进博物馆了。这里居然还有铃铛，这个铃铛也是一体的这种镂空雕刻，巧夺天工吧，可以说是。OK， 大家注意到一个细节了吗？这块料需要10几公斤的原料才能把它完全做出来，并且呢是一个80多岁的老匠人。这位匠人的年龄还有他做出来这种东西的这个精致程度，让我觉得就有一种被感动的感觉吧，可以说是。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匠人之心吧。太好了太好了，娘子，你简直是救苦救难的观世音。